男人只是向下看了一眼，脸上的汗水却不慎滴落。大佐，殺し屋じゃなくてスパイだ。この発信機東洋市で不明な放送局に。 就在鬼子说话之际，男人脸上又滑落一滴汗水，这让他顿时大惊。可双手都抓在管道上，他根本没有办法阻止。原来刚刚他闯进电讯科，迅速杀掉值班的鬼子，然后向总部发报求救，因为他们陷入了鬼子的死局。如果没有人来营救，所有人都别想活着下船。殊不知他刚刚误触了警报，等要离开的时候，才猛然发现鬼子听到警报已经赶到了门口。一撃で死んでいます。 船に確認を入れろ。はい、わかりました。大佐、本部から来電。原来吴志国发送的电报被鬼子总部给截获了。虽然他用了加密方式，鬼子暂时还没有破译，但这却让森田明白，船上肯定有敌方间谍。本当にスパイがいると。早くリニー事務しろ。行こう。行くぞ。 好在鬼子着急去审讯李明玉，才让吴志国侥幸逃过一劫。而他之所以冒险，也是为了帮队友拖延时间。因为刚刚鬼子在这里时，顾小梦趁机进入会议室，将假情报交给李明玉，让他用这个蒙混过关。可万万没想到，李明玉并没有收下假情报，因为他可是顶尖的破译专家。顾小梦拿来的假情报，就相当于是在侮辱他。随后日本人赶来，时间也进入了倒计时。就在森田以为李明玉无法破译，要就地将他处决时，李明玉却说自己已经破译，但由于高强度的工作，他的哮喘病突然发作，森田只好让他先回去休息。吴志国得知，立刻赶来。你睡了7个小时7个小时，17个人，我能杀16个。只要你有把握帮我干掉最后一个，我就能把你送走。你说什么？这艘船上日军的防备我已经摸清了，我有把握挟持森田，抢到船舱后的救生艇。你又不知道怎么做。 就算你成功的破解2代机，森田也不会轻易放过你。金生火一心只想要攀附顾明章，也不是真心想要救你。你唯一的路就是让我送你走。但李明玉还是没答应，因为在他的世界里只有密码，就算死也要死在破译的路上。随后他就穿上衣服，继续回到会议室破译，但身体却疲软无力，无法完成最后的组装。吴小梦，马上开门！谁呀？是3姐苏一，开门！等一下。 来了，少佐，现在是凌晨3点，有什么紧急任务？你马上跟我去会议室。会议室？那不正在……李宁玉受了重伤，无法执行改装，他点名要你协助，马上去会议室。如果没有在规定时间内完成破译，后果你和他共同承担。